中国海军第43批护航编队10号从广东湛江捷兰起航，奔赴亚丁湾索马里海域，接替第42批护航编队执行护航任务。第43批护航编队由导弹驱逐舰南宁舰、导弹护卫舰三亚舰和综合补给舰微山湖舰组成，其中南宁舰是首次执行亚丁湾护航任务。